这是哪里？怎么会有一个森林的声音啊？Damn， 原来是这个啊！这个是来自 Sound 这个品牌的白声机哦。简单来说，它就是一种可以随身携带，并且可以发出各种白噪音的机器哦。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产品产生呢？那各位也知道，我们现在生活在这种大都市里面啊，那种快速的生活节奏。那在这样的环境呢，人们往往需要一些那种远离尘嚣、远离世俗的手段来舒缓压力、化解内心的焦躁。对啊，不是。那在这样的需求下呢，其实也衍生出了非常多的娱乐以及各种抒压的管道嘛。那包含像是我们可能会去一些比较 chill 的地方，像是什么台东、花莲之类的哦，又或者是去山上露个营啊。再不然近一点的话呢，我们去一个附近走走也是非常的对啊，不是。那当我们今天真的没有时间，也没有多余的精力的时候呢，或许就是这台Sound照进龟谱白声机的主场哦。那我这次拿到的呢是森林虫鸣的版本哦，其他还有冰川溪流、森林流水跟滴答落雨这几种。外包装的部分呢，拿起来一看，原来是早餐纸盒啊，整个就是非常的环保哦。那打开之后呢，内容物包含机器本体说明书，然后还有一个这个应该是可以让它站立起来的这个小壳。机器本体是采用这种米白色，它有一点磨砂，但又有一点光滑质感的感觉哦。质感的部分我是觉得还不错啊。右上角这边则是电源键哦，那右侧则是一个音量调节滚轮以及一个 Type C 的充电孔，啪没了，就这么简单。不过讲到底，一台白声机只有这些东西，好像也是非常合理的啊，就对。那这台机器本身的重量呢，是真的是非常的轻盈哦，而且是轻到那种就是我把它放在包包里面带来带去是完全没感觉的那种。那整体的尺寸的话，按照惯例哦，跟我的这个 iPhone 11 Pro 比较一下，大家应该就可以感觉得出来哦，真的是蛮小一个的。OK， 那白声机这个东西，它的应用场景是什么？那什么样的人会需要这样的一个东西呢？这个点我相信应该是比较多人好奇的啦。那说真的，其实我一开始接触到的时候呢，我也不太懂，但是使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呢，我觉得我大概可以总结出来跟大家分享。那首先第一个就是它的体积嘛，我们刚刚有说它的体积其实还蛮小巧的哦，所以你要把它放在包包里面带出去，你不管是要出差住饭店啊，或者是你平常在家放在床头用呢，我是觉得都完全不占空间哦。就比起你要带一个比较 OK 的一个蓝牙喇叭的话呢，它的体积相对来说应该还是小蛮多的啦。那再来第二个就是它的功能性的部分哦。那我相信应该大部分的人一开始看到也是跟我一样，就觉得说，不是啊，我就带一个 AirPods， 然后去 YouTube 上面随便找一个你知道那种白噪音的音，就是你知道，就是直接播放不就好了吗？那关于这个疑问呢，我也只能跟你们说，也是没有错啦。但是像我自己个人呢，就是你知道，就是以我来说啦，就是我睡觉的时候呢，我自己是不喜欢耳朵上面还有另外再戴着耳机的这种感觉咯。就算我戴的是 AirPods 那种它通透模式已经非常强的耳机了，但是你还是会有一个那种算怎么讲异物感嘛，就对。那再来还有一个点就是，其实我个人啊，我躺在床上要睡觉之前呢，我是那种一定要滑手机滑到想睡觉的那种人，你懂我意思吗？所以今天假设一个状况是我躺在床上，我要睡觉了嘛，我想要放白噪音，可是我还是想滑手机，可能你也知道，就看一些那种什么抖音 Reels 那种干片，你知道吗？那像这种时候呢，白噪音机就可以发挥它的功能哦。这个要怎么讲？就感觉的意思应该就是说，它等于是把白噪音这个功能单独出来放在那边，单独播放，就让我可以在滑手机的同时呢，也可以听着白噪音的就对。那另外Sound照进龟谱白声机呢，它是采用实地录制哦，也就是真的去到现场去进行录制的声音哦，所以跟网络上找的那种人工电脑合成的规律白噪音是不同的哦。这样子实地录制的白噪音呢，整体是会更规律、更自然的。OK， 那最后一个部分呢，我个人觉得这个东西其实是比较难量化的。我觉得它是一种生活的仪式感，你懂我意思吗？那像这样子一个小小的有功能性又蛮有质感的这个摆件呢，我觉得摆在房间呢，对你的整个那个人的这个气场，对，我不敢相信我会讲出气场这两个字啊。就是你平常看着也开心，然后它也有一定的功用，我个人觉得是还是挺不错的。我感觉我整个都文青起来了。那整体看下来呢，我个人觉得这样的产品呢，其实是适合的族群有几种哦。首先第一个就是小愤青，对，
我是说小文青嘛。如果你是那种追求生活的仪式感、质感的人，然后你又需要白噪音的话，那它可能会蛮适合你的。那再来第二个呢，就是我们这种死都市人，你知道吗？其实必须要说，你生活在大城市啊，这个怎么讲？你是真的会感觉到那个生活的节奏会把你压得喘不过气啊。虽然说怎么讲，就是大城市便利方便嘛，但是那个感觉还是非常明显的。那当你每天的生活已经被这种快速的节奏压到喘不过气的时候呢，或许睡前放这样的一个白噪音是对你有一些帮助的。那放在床边这样子稍微播放一下，再搭配它的这个自动定时的功能呢，我确实是蛮常有时候放着放着不知不觉就睡着了，还是我自己本来就很容易入睡啊。各位，你们是不是以为影片到这边就要结束了？我跟你讲，作为一个有公信力的频道呢，我们是会实测的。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时间，现在是这个10点41，好不好？我们现在就把这个白声机直接把它打开来使用，然后来实测看看，就看我多久会睡着。我现在的感觉是精神是还不错，所以我觉得应该没有这么容易。不过我们就试试看吧。感觉我应该可能要1个小时以上才会睡着，我是说真的。因为我现在其实真的完全没有想要睡觉的感觉，有没有？打开了，必须要说这个声音真的是蛮有那种30的感觉啊，30凉啊，好不好？好吧，我们就试试看吧。那总结来说，这个产品确实就跟我一开始预想的差不多。它最大的功能呢，对我来说啦，就是可以让我一边听着白噪音，然后一边滑着手机，很悠哉的入睡。而且听着这种虫鸣鸟叫入睡的感觉，真的会有一种我在露营的错觉，你知道吗？这样想想，如果我是住在山上的话，我应该就用不到这个机器了。但我他妈是个死都市人。另外还有一点呢，我个人觉得呢，你平常在进行一些文书作业的时候呢，你把它拿来使用，放一些白噪音呢，我是觉得也是蛮棒的。所以比如说是办公室的族群，你可能不想放音乐，但是你又想要有一些抒压的感觉的话呢，我是觉得也蛮适合的啦。听着这样的白噪音呢，我觉得你的工作效率呢，可能也会有所提升哦。那不过它的缺点，我个人觉得还是要稍微带一下。首先就是它一台机器只有支援1个声音，我个人是觉得它如果可以支援，比如说3、4种声音这样子的话，这个东西肯定是会更棒的。那再来就是它后面附上的这个小壳啊，虽然说装到这个壳之后可以让这台机器这样子立着放在桌上，但是我总觉得它这个功能应该是可以直接整合到它的机器本身上面才对吧？就感觉好像这个壳有点稍微多此一举啊。它如果整合上去的话，这样子应该整体是会怎么讲？更美观、更整洁啊。就是毕竟你也知道，我也是一个这个极简主义者。各位，以上就是这台上兆金龟普白声机的一点点分享哦。那各位如果最近觉得压力很大，或者是你要玩个交换礼物，或者是你是愤青，不是，我是说你是个小文青，你想要追求这种仪式感的话呢，它或许会非常的适合。那各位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干部的连结，不是，我是说那个商品的连结，我会把它放在下方哦，各位可以参考一下哦。OK， 各位，我是老胖，我们下次见，拜拜。